自由时报，农委会大调查台湾池，2%农户缺工。国内频传农业缺工声浪，农委会最新盘整统计出炉，国内约有12%农户有缺工情况，以一人工作一天估算，全国农业缺工人次约282,000，其中常雇工需150,000人次，季节性的临时工则缺267,000人次。缺工以中部地区最严重，主要缺工产业则为蔬菜和果树。乡县农委会大调查台湾池，2%农户缺工。子宫颈炎疫苗，国一女今年起公费施打。子宫颈炎疫苗能有效预防子宫颈炎，但一剂价格最少超过3,000元。国健署宣布，今年9月升上国中一年级女生，11月将全面施打子宫颈炎疫苗，隔半年后施打第二剂，超过10万人受惠。国健署署长王英伟指出，会努力让来年的国一女生都能免费施打子宫颈炎疫苗。乡县子宫颈炎疫苗，国一女今年起公费施打。如何反毒？中大走私毒品案判无罪，政府全力反毒，速毒成果丰硕，司法似乎并不捧场。最近连续2件重大毒品走私案，法官都判被告无罪，不仅检方反弹，也引发外界议论。乡县如何反毒？中大走私毒品案判无罪。苹果日报，伟大男养大女友思遗孤，真爱无限。汉省电台主持人李基明，9年前女友因车祸意外身亡，留下4名未成年女儿，最小仅9岁。李南强忍悲痛，望着孩子走失所依的无助，也担心他们被拆散安置，沦落到寄养家庭，决定接手照顾拉拔这4个孩子。如今一转眼已9年，3女儿已成婚，他已升格阿公，但至今未娶，默默地用爱维系这无血缘却格外温馨的一家人。台铁开先例，售票机可退票。台铁着手规划采购472台新型自动售票机，除可售票外，还新增信用卡付款、电子票证加值等功能，并将开国内先例，首推可在机上办理退票。届时民众只要在售票机选取退票功能并插入车票，即可吐出现金直接退款。目标今年提出设计规范，招标发包，最晚2022年前全面更新。联合报，平昌冬奥金币幕，美国北韩在对阵。南韩平昌冬奥今天闭幕，从开幕式就不断过招的美国与北韩再度出招。美国23日宣布对北韩祭出新一轮也是最严厉的制裁，北韩回呛绝不放弃发展核武，还说核武只用来对付美国，应视为两韩的共同资产。国一女生11月起全面施打子宫颈炎疫苗。子宫颈炎常年位居国人十大癌症排行榜，世界卫生组织 WHO 建议全球应将子宫颈炎疫苗列为公费疫苗，目前已有80多个国家列入公费施打。卫福部国健署长王英伟昨天宣布，将拨列2.52亿元，自11月起针对国内约10万多名国一女生施打子宫颈炎疫苗，盼降低子宫颈炎发生率。中国时报，发掘孩子优点比念书更重要。大学学测成绩揭晓，高雄最偏远的六龟高中今年全校应届考生没人达40几分，引发关注。继学务主任在脸书发文引乡民泪推后，校长卢振川昨也上脸书发文感性为学生发声，说虽然不是每个孩子都是读书的料，但发掘他们的优点比强迫学习更重要。他说学校没有音乐班，但我们站上全国音乐大赛甚至世界舞台，外界应持续关注偏乡学生会的拥有的，不是就只说他们不会念书。灯会天灯风炮接力登场，2018台湾灯会将于3月2日元宵节在嘉义县正式登场，其中主灯中一天成。
最受瞩目以原住民孩童笑颜与中意相伴的台湾犬助理阿里山云海卫设计，早在过年前各县市政府元宵活动已陆续开跑，全台将热闹至3月中旬。